据我们的了解呢，就是在1月30号的凌晨的时候，这艘所谓的调查船呢是从冲绳附近出发，然后前往钓鱼岛附近海域。那么我们中方的4艘海警船呢，马上就在钓鱼岛周边海域呢进行驱赶，要求这4艘还有日本的渔船以及这一艘的海洋调查船呢是离开现场的海域。我们看到这个调查船呢是在30号的中午的时候，在钓鱼岛附近呢，他们使用了无人机，然后在钓鱼岛的上空150米左右的高度呢进行了4次拍摄，一共拍摄了30分钟左右的视频。这个视频呢，接下来也会在石原市的官方网站上公布。那么日本方面说呢，他们这次所谓的这个调查的目的呢，是为了调查钓鱼岛上面的这个海洋状况，还有它的生态环境有没有遭到破坏，有没有什么样的变化。但是我们中方呢就已经进行了强烈的批评，说这是中方的固有领土，希望日本的船只呢不要进行这样的挑衅活动。而在这次这个日方所谓的这个海洋调查的过程当中呢，日本海保方面也出售了10艘左右的这个巡逻船啊。